嗨，大家好，我是躺平树，今天是2025年12月26号。这一期咱们聊两个热点话题，一个是美国的斩杀线，一个是老艺术家在国外爱国。这两天这个事情也比较火，尤其是美国斩杀线这个事实际上我在节目里面说过好几次了。这一次我们再聊聊美国斩杀线，因为我这两天在网上也看了一些资料，正好今天这个浙江宣传浙江文轩他写了篇评论，叫美国斩杀线意味着什么。这个浙江文轩大家知道吧，这个他时而对吧感觉很正常，时而又让人大跌眼镜。也就是说，这个浙江文轩它也是飘忽不定。你比如说什么国家大事与月薪3000对吧有关系，乞丐要守襄阳，一会儿又是对吧这个吃瓜盟主什么红楼梦索引派是跟这个境外敌对势力勾结，出手灭了这个吃瓜盟主对吧，一顶大帽子就压过来。所以这个浙江宣传很有意思，多多少少有那么一点在这个大的时代背景下在目前这个互联网环境中一种叫精神分裂，难以自我协调。所以他今天对美国斩杀线的这个评论似乎跟他对这个吃瓜盟主的评论又互相矛盾。我们看看这个浙江宣传是怎么说的他说，近期美国斩杀线成为网友热议的焦点，相关话题屡次登上社交平台热搜榜，号称世界灯塔的美国却出现了一条让普通人从中产返贫并且永远无法翻身的斩杀线。这并非网络怪谈，这一现象不但被广大在美留学生感知，也被很多人在美国社交媒体上晒伤疤，称其正在这条斩杀线边缘挣扎。实际上，流浪汉早已成为美国严重的社会问题，多次震动美国政坛，但至今仍旧毫无改善的迹象。那么这条斩杀线是谁画出来的？背后隐藏着美国哪些深刻的现实问题？你看也就是说，这个拿着放大镜拿着探照灯开始找美国问题了。有网友说从我记事起自打我记事起，美国就开始在走下坡路。没有一条路说世界上没有一条路比美国的下坡路更长。美国的下坡路走了这么多年，还在走下坡路，到底是为什么？没有谁的脚比美国人的脚更硬，因为自打他记事起美国人就一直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砸到现在脚还没烂，还在砸，这是咋回事呢？是哪里出了问题呢？斩杀线源于网络游戏术语，特指 BOSS 血量降低到临界值以下就可以被秒杀。美国的斩杀线现象则是指犹如长期的财务紧张状况，让美国部分中产人群处于微脆弱的状态，一旦遇到生病、意外或者官司，就可能出现财务破产，生活质量持续跌落，最终沦为流浪汉。在社交媒体上还出现了部分所谓满血斩杀的案例，如一些美国明星和富豪因为各种原因突然破产，流落街头。根据美国媒体的数据，美国流浪汉的平均生存时间则是3到5年，也就是美国的流浪汉命都不长。这个美国社会确实一团糟你这样的话，美国的乞丐没有必要守美国，他就能活3-5年呢，是这逻辑吧？近段时间，相关话题在网上被一些留美多年的华人和留学生以直播聊天的方式带火了。这个让我想起了这个身在国外的老艺术家，热爱祖国是吧？我与我的祖国一刻也不能分离。他们中有人因参与慈善活动或因学术研究有机会接触到美国底层普通人，从而近距离观察到了大量美国中产阶层破产后的糟糕境遇。实际上能到美国留学的，咱们也不能说全部也就是大部分对吧，在国内那家境是相当不错的，绝对是中产以上对吧？只有一小部分很少的人说家境一般，这就像那个田忌赛马对吧？你这些在国内家境非常好的这些留学生，在美国实际上他们不比美国中产差，他比美国中产还要优越，更容易受到这样的刺激，就是看到美国的中产不过如此，容易得出这样一个结论。近距离观察到大量美国中产阶层破产后的糟糕境遇。此后有很多网友搬运了不少美国普通中产的吐槽和哭诉，逐步让这些美国斩杀线现象变得更加立体和具象化，甚至有在美国旅居多年的
网友算出了美国斩杀线的收入阈值。这些现象与此前网络里部分人群对美国无条件追捧的认知形成了巨大反差，因此也被部分网友称为继小红书对战之后的二次对战。该说不说啊，对美国无条件追捧，这个显然也是错误的。其实每个社会啊都有每个社会的好处，当然对吧，也有它的不足之处。没有什么地方是天堂，那只有加特老师对吧，跑到美国去之后称美国是天堂。今年年初，很多年轻人被美国网友的现身说法所震撼，没想到美国普通人居然也面临着吃穿住行等诸多痛点，其中医疗和教育费用的高额支出更是打破了不少美国滤镜，而斩杀线现象的出现，则让大家能以更多元的视角来看清美国。说的没错啊，这让我想起那个《红楼梦》里面刘姥姥进大观园，对吧？大观园里面的那些小姐太太们、丫鬟们也在吐槽，是吧？这个月例银子没有及时发，缺钱。王熙凤说啊，家大有大的难处，你不就是向刘姥姥抱怨吗？然后刘姥姥心里生出了就是一种自豪感，你看看还是我们穷苦人家好，会这样子吗？刘姥姥是去借钱的，所以说啊，这个浙江文轩呢，就好比是刘姥姥同情起这个贾府。这个浙江文轩说啊，一个普通人因为学贷、房产税、医疗保费，甚至正常退休就被逼得破产流浪，这种现象震碎了不少网友的三观。他们没想到绝命毒师、破产姐妹等美剧里主角因为一个小失误引发的人生悲剧，居然真的来源于美国社会的现实生活。也有留学生科普，美国确实存在针对弱势群体的系统性救助措施，但这些微弱的救助措施越来越无法帮助弱势群体抵御毒品、药物泛滥、黑帮横行等负面社会问题的伤害。这个浙江文轩的意思是，美国这种社会保障体制还是不够的，还是要加强，就这意思呗，对吧？对弱势群体的这种系统性救助啊有，但是还是少了点。咱们虽然啊农民对吧，退休金140，那毕竟啊没有黑帮横行，没有毒品泛滥，所以你就偷着乐吧，就这意思啊。这个浙江文轩说啊，美国斩杀线现象绝非网友们调侃的段子，而是美国媒体多次报道，甚至连美国政客也经常拿出来作为选举议题拉选票的社会顽疾。即便存在不小的曝光度，但这些社会问题依旧得不到明显的改善。斩杀线现象似乎成为美国一种无可逆的体制病症，其中蕴含了美国的诸多矛盾，比如政党极化、架空治理效能、流浪汉泛滥等问题，早就成为美国政坛的热点话题。按理说，问题被摆到了台面上，就应该得到解决，但是这些街头的流浪汉现象却成为美国党争的工具，成为政客相互攻击的素材。民主党纵容让流浪汉零元购，共和党就支持在华盛顿出局流浪汉。民主党支持政府全额给普通人支付消费券，共和党就利用政府停摆暂停发放食品消费券。可以说，这条斩杀线某种程度上就是驴象两党政客们在国会里相互倾轧时画出来的。你看浙江文轩啊，还是通过社会现象，最后矛头一指，美国的两党政治那是差到了极点，对吧？哪有印度好啊，对吧？也没有俄罗斯好，更没有朝鲜好啊，不就这意思吗？对吧？你先说美国的表面现象，然后最后得出个结论啊，美国的驴象两党误国误民。比如贫富悬殊导致救济失能， K 型经济这段时间也成为美国经济圈热议的话题。当一部分美国人消费高歌猛进时，另一部分美国人却因为失业和超高通胀出现消费降级，甚至阶层滑落。过去5年，美国金融市场屡创新高，标普500指数飙升近 86%。 但根据美联储的数据，最富有的 10% 的人群股票财富份额为 87.2%， 而最贫困的 50% 人群股票财富份额仅为 1.1%。 此外，美债持续高企，已经到了无法挽回的地步，政府被迫缩减开支。过去1年间，特朗普政府不断缩减若干重要扶贫项目的规模。白宫一方面提高了国家食品券计划的申领门槛，另一方面
减少了住房救助资金的投入。这些原本托底的措施被取消或者削弱后，无疑又扩大了美国斩杀线的斩杀面，也就是美国的这个两党政治导致斩杀线的威力越来越大，波及的范围越来越广。美国指数涨了 86%， 那是危害极大，贫富差距分化。胡适呢，对吧，涨了1000点，那是健康的，对吧？胡适90%人赔钱，只有10%人赚钱，那也是健康的，就这意思对吧？你看那个量化，对吧？晃量化赚了多少钱？500亿，绝大部分人，对吧？像上海那个建工爷叔买了上海建工被套15年，这个咱们这儿那叫健康高质量，对吧？你在美的那儿那就是一塌糊涂，贫富差距分化。这个浙江文轩说他说比如持续撕裂诱发社达恶能，美国斩杀线现象本质上就是社会达尔文主义的现实体现，犹如政治和社会的持续撕裂，最先遭殃的就是弱势群体。在美国，失业绝非简单的经济原因，比如美国保守派政治活动人士查理·科克遭遇枪击后，让美国再次伟大的人群就开始大规模人肉行动，找出那些曾经反对查理·科克政治观点的人士，然后逼迫其辞职或者被公职单位辞退，赢家全部通吃，弱者惨遭蹂躏。这种套路正在持续不断的把更多普通人送到斩杀线下。不过这个最后浙江文轩话锋一转，对吧？感觉自己说的有点过了，得往回找补说讨论美国斩杀线并非幸灾乐祸，而是美国斩杀线反映出的社会现象值得我们深思。美国长期以来充当世界警察，打着人权旗号肆意干涉他国内政，甚至不惜引发战争。今年以来又多次掀起贸易战、关税战，搅动世界经济。斩杀线现象充分暴露了美国内部的严重民生和社会问题。在这种情况下，美国政府还摆着老大帝国的架子，四处出击，搅动世界局势，让美国很多有识之士直呼看不懂。哥伦比亚大学教授萨克斯等学者就曾多次公开呼吁美国停止干涉其他国家，把精力放到解决国内民生问题上。美国与其到处指手画脚，不如先照顾好自己的人民。长期以来，互联网有一群人看美国时带上了深厚的滤镜，言必赞美国，将其形容成完美无瑕的闪电之城。然而，随着越来越多的人近距离接触到美国社会，发现美国的发展模式并非如想象中那样美好。住在下水道里的美国流浪汉与穿梭在华尔街 CBD 里的精英们形成了鲜明对比。这说明美国或者西方的发展模式并非历史终结，更不是文明的标准答案。消除对美国的滤镜，以更客观的姿态了解发达国家成功经验和走过的弯路，才是睁眼看世界的正确态度。说实话这个浙江文轩最后一段呢，说的算是挽回对吧？找补了一下。任何国家都难免存在发展不平衡、不充分的问题，部分弱势群体可能因各种原因难以跟上时代步伐。解题之法关键在于构建更接地气的措施，确保每个公民都有基本生存权和发展权，避免出现贫无立锥之地的极端情况。这既体现了对效率的追求，更彰显了社会的温度。回顾过去，我国脱贫攻坚取得了全面胜利，现行标准9899万农村贫困人口全部脱贫。再看看“十五五”规划建议，人民至上这一理念分量最重，贯穿始终。有网友形象指出，发展进程中不该有斩杀线，稳稳托举，每个人的获得感、幸福感和安全感才是一个国家发展的最终目标和意义所在。这个浙江文轩这篇评论实际上大家听完就知道了，就是说来说去就是美的对吧？江河日下，咱们再一次遥遥领先，走在正确的大道上。你归根结底就这么一句话，说一千道一万，这就和去年对吧小红书上对战还有吃瓜盟主说的不是一个逻辑吗？吃瓜盟主说一千道一万，就是说咱们一直是清场式遥遥领先，只不过近代有满清对吧入关，导致我们落后了。但是不要紧，满清一被推翻之后，我们又一次你看领先了，这是他们的一条主线。所以从这个角度看浙江文轩跟吃瓜盟主他们实际上是一波
实际上都是基本盘，都是向着基本盘说话，无非是吃瓜盟主啊冒进了一点，对吧？他向着基本盘说话的时候啊，他涉嫌搞了分裂，对吧？把满清他把踢出去了，这容易出事啊。所以吃瓜盟主啊是跟这个浙江宣传他们本来是叫本是同根生，相煎何太急啊。盟主他是不小心的吧，犯了分裂主义错误，所以这个什么美国斩杀线就是啊，这个归根结底啊，还是夹头老师坏了事以后啊，这个夹头的这种基本盘，它叫阴魂不散，他要找到个地方要聚集，要出气，要形成一个叫风气或者叫声势，所以他们就聚集到这个吃瓜盟主那儿，对吧？先聚集到百年歌，说咱们领先美国100年，结果后面人家一看这不行啊，100年，对吧？我们自古以来一直遥遥领先，所以百年歌就显得有点保守，对吧？显得有点大侄子，甚至有点跟美西方说话的意思。明明领先了3000年，你说领先1000年，那2900多年都被你贪污了、抹杀了，就形成这么个效果。至于这个斩杀线是啥不重要，对吧？重要的就是我们要知道美国很乱，美国人很惨，那就这个意思啊。也就是美国人稍不留神，稍不小心就跌入深渊。美国人一直在走钢丝，哪有咱们好？咱们一直走在阳光大道上。实际上啊，这个美国斩杀线是什么东西呢？为什么现在突然就火了？美国斩杀线这个词啊，确实也是最近才出来。我也看了一下啊，他这个词是11月份的，美国华尔街投资家叫麦克格林，他自己在社交媒体上发表了一篇文章，这个文章就是关于 140K 贫困线的文章。这就好比加头老师、三农专家，还有这个香港的卢教授他们，对吧？他们也会写微博的吧，社交媒体也反映当下的现状。那这个当然会引起很多人的共鸣，因为现状描述也大家都能体会到。那么这个叫麦克格林的这个关于140K 贫困线的文章啊，这引起了很多人的共鸣，就是里面很多观点呢，后来被传到国内，传到国内之后呢，跟这个游戏相结合，因为游戏里面好像有这个斩杀线这个词啊，而且斩杀线这个词恐怕更符合这个网络传播啊，这种更贴切，对吧？所以呢，传着传着 140K 贫困线就变成了美国的斩杀线，文章啊就被很多人解读为在美国只要稍不留神就可能走向贫穷，永远无法翻身。但是原文作者啊麦克格林，他这个文章的主题思想，也就是他想表达的不是这个什么斩杀线、贫困线，是这个麦克格林对美国的福利制度啊，他认为有缺陷。什么缺陷呢？麦克格林他认为啊，在美国啊，普通人如果年薪不超过4万美元的时候啊，你就被美国政府啊，就官方啊认定为穷人。那么穷人呢，那就享受国家很多福利，国家会给你发食品券、医疗福利和育儿补贴。这些福利一发，你虽然不算富裕，但是因为你有这个叫兜底啊，国家兜底，就是你一个人年收入在4万美元以下，那么你可能享受国家很多福利，这个福利让你过得有一定的尊严，医疗福利、育儿补贴，还有食品券。但是啊，如果你对吧想改变现状，你努力工作，你不能安于现状呢，对吧？你不能让印度人笑话啊，所以你努力工作，当你年薪到7万、8万美金的时候啊，完了，在国家眼里你就不算穷人了。你不算穷人，这个灾难就发生了，因为你这收入提高了，所以你的这些基本福利啊就减少了，甚至没有了，就需要你自己去支付昂贵的这个医保，还有房租等等啊，就是你的支出，因为你的收入增高啊，然后国家不给你补贴，所以你就增加了，导致什么个现象呢？导致一个年薪10万的家庭啊，他手上能花的钱，能叫自由支配的钱，比那个年薪4万的居然还要少。这个作者啊是说这个制度不合理，对吧？越努力的人，最后发现自己还吃亏了。然后这些年薪10万的家庭呢，稍微遇到什么事故，对吧？变动，因为失去了政府的托底，他就马上又返贫，就返到4万以下，就这么一个事情。这个传到国内就变成斩杀线的这种叙事逻辑。实际上，对吧？你如果收入跌到4万美元以下一年啊，那你又接受美国政府的福利，又有托底，那这个能说明什么问题呢？对吧？你最次你还不是享受美国国家的福利吗？是像那些什么浙江文宣还有那个爱国正能量所宣传的美国人完蛋了，对吧？如果你正向看
恰恰是美国人家福利制度完善的一个原因，就是最低对吧，给你一个最低保障，最低保障之上你努力去拼，失败了那还是对吧，享受美国国家福利，就是基本的保障。所以你要这么一看的话，你发现斩杀线好像是存在啊，那是美国的福利制度中不完美的地方。所以这个斩杀线似乎还能算出来，对吧？当你收入达到多少的时候，正好那就是你的临界点，政府对你的福利就少了。实际上这个斩杀线啊，专斩美国中产家庭，它并不是说中产家庭就穷到吃不上饭了，他们基本生活都是有保障的，只是啊遇到比如说这个看病大的病啊，或者是买房对吧，这种大的支出的时候，一下把他钱就掏空了，这个时候他就属于那种最危险的时候，麻绳专挑细处断，对吧？你贷款买房了，这个时候如果你失业对吧，或者你的收入下降，一下就返贫了，那这不和印度不是一样的吗？印度有多少那些刚从对吧农村走出来的小镇做题家对吧，小镇青年好不容易考到城里面，买了一套房，现在房价暴跌，他们贷款卖房。跟美帝国唯一不同的地方是对吧，你这儿你的自己扛，美帝国呢人家还有最低的叫刚性兜底。为什么这个印度人居然还看出了优越感呢？这个刘姥姥跑到大观园去啊，跑到贾府，不能因为王熙凤一句大有大的难处，然后他就生出这个优越感吧，然后说你看你贾府也不过如此啊，你说这是什么个心态？这个浙江文轩说的也对啊，就是我们没必要对美国啊带一个滤镜，对吧？凡事都是美国好，这也是极端。但是你是凡事都是美国不好，这不也是极端吗？这就好比加藤老师，对吧？他人在国内，在北京一个厕所边上，天天这个发视频写文章，对吧？痛斥美国，美国是水深火热之中，然后自己呢老婆孩子送到美国，对吧？在美国买小房子，给美国人交房产税，年年交啊，交的房产税啊够买好几颗1.5毫米的这个榴弹炮，没毛病啊。但是他坚持爱国，就是这样的人。所以我又想到了这个昨天是圣诞节是吧，我们很多这个德艺双馨的这个老艺术家在美国对吧，在那个大 house 里面动情的歌唱我和我的祖国一刻也不能分离。也很多人就说啊，认为这些艺术家有问题，双标对吧，也是精神分裂。你跑到美国唱我和我的祖国一刻也不能分离是什么意思？几个意思？实际上我觉得啊，老艺术家跑到国外唱我和我的祖国一刻也不能分离，这个没毛病啊。老艺术家在国外爱国，这个都没有问题。爱国是一种朴素的情感，对吧？你深爱那片土地，人呐总有种种原因导致了，对吧？他不得不和他的这个土地啊分离，对吧？有的是迫于生计，我们有很多人在国内找不到工作，跑到非洲，跑到加拿大，跑到新西兰，在那谋生讨生活，难道他就没有爱国的权利了吗？没有爱国的资格了吗？所以这个爱国的资格啊，权利是不容剥夺的啊，就每个人都有权利爱国，但是关键看你怎么爱。你在国内对吧，天天说美国不好，像加藤老师这样的，然后就是蒙蔽对吧，忽悠那些基本盘啊，美国水深火热，美国斩杀线，美国稍不留神你就完蛋了，你就流落街头，3年以后就死了。然后你在对吧，在国内你天天忽悠那些基本盘要爱国对吧，你哪怕是月薪3000，那也要守襄阳，然后自己把财产想办法运到美国，在美国买房子跑到美国去了。这种爱国叫表演式爱国，这种爱国要不得，对吧？老百姓啊看不起的鄙视的是这种爱国，对吧？在国内天天颂扬，天天对吧说这个印度多么多么的伟大，多么好，美帝一天天的烂下去了。世界上没有一条路啊比美帝的下坡路更长，美帝一直在走下坡路。美国那地方有什么好的？但是自己呢对吧，把老婆孩子送到美国，然后一退休到美国团聚，跑到水深火热的美国，然后继续歌唱祖国，说祖国好，美国还是差。像这种对吧，那叫精神分裂。一个人他在印度对吧，他如实反映，或者他就觉得印度有问题，印度有待于改善，为此对吧，他受不了印度，他跑到美国了。那这个人有没有资格爱印度呢？当然有啊，对吧？他爱的是这块土地，爱的是这个土地上的这些光明，对吧？正义。所以我认为这个老艺术家跑到国外高唱入祖国一刻不能分离，这个要分情况看。如果是加藤老师去唱，那就是讽刺。所以主要还是看这些老艺术家在国内是什么样一个对吧言行，是忽悠那些基本盘呢，还是相对来说啊敢于实话实说。所以说啊，把这个吃瓜盟主加藤老师、斩杀线老艺术家在国外爱国，你把它合到一起看，
它就这么回事，无非就是反映一个人的三观问题，对吧？怎么看待这个世界，怎么看待物业，怎么看待小区，反映一个人，对吧？是不是言行一致，还是说一套做一套？我们每天看着国外水深火热，或者同情，或者笑话，或者长吁短叹，但是自己脚底下的深渊不敢看，不敢讨论，提都不敢提，把嘴封上就没有痛苦。好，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